我也说，虽然我强调恩典，但我也会有律法，也会有警告。这些经文都是圣经里面警戒罪的破坏性。你犯了罪，你悔改，罪人人有份。我用一个比喻哈，你跟人吵架，然后你就请他饶恕你，你求神赦免你，有没有后遗症呢？有的，因为关系被破坏，是不是？我们的里面 也可以失去平安，神也会看到我们有发怒，当然神会饶恕，但这个如果我们每一天都发怒求神，这个怒气就破坏我们的生命。每样罪，有些罪你没有行出来，就是你里面不开心，你里面不开心，不喜欢某一个人，有没有对你有破坏性啊？有的，因为你会觉得你的情绪被影响，你就会有烦恼，而且与人的关系又被影响。如果你不开心的话，人就看到你不开心，他们就会看到你很多啊，他这个人，如果人不开心，通常人会不会很喜欢他呢？如果人不开心的话，通常人不会喜欢这些人的。有些人总是整天事情不好啊，不开心啊，很烦恼啊，很闷啊，不开心啊，如果人是这样的话，人会不会喜欢他？不会的。所以就是里面的不开心都影响我们的。我们可以选择喜乐，但如果人没有选择喜乐，随意的生活，他很容易跟从自己的情绪的。好了，所以我就说，言语的罪有破坏性，内心的罪也有破坏性。如果人烦恼不开心，也影响他，他就没有信心，没有动力，没有力量。好了，我们看看这些经文哈，启示录二章二十三节，神是怎么样了？神说，我是那查看人肺腑心肠的，并要照你们的行为报应个人。转动转动，这是这个经文 说什么了？看我看我，神查看你的心肠肺腑，你的内心，你有什么烦恼，不看重神，有什么怒气，神都看到。神看到你有没有爱神，神都看到的。你有多看重神，如果你整天都说神真美好，我要跟从神，神就看到，神会照你们所行的报应你们个人。我们今生来生，有些基督徒说，为什么我的生命这么苦啊？因为他们心里就充满苦毒，充满苦毒，充满不开心，所以他们的生命都是苦毒，而且他的生命不是彰显神的荣耀，他们就在世上已经受到这个罪的破坏性，神的祝福不能临到他身上。烦恼的人，神想祝福他也不能祝福他，因为他烦恼。是不是选择感恩好啊？是不是选择爱神更好啊？每一天你会不会选择，我要爱神，我要尊重神？因为神会看到我们里面，如果我们的里面有些时候是对人不好的，我们想的是不好的东西的话，也会有这个后果的。好了，第二个经文，约翰福音五章十四节，不要再犯罪，恐怕你教育的更加厉害。这个是三十八年有病的人，耶稣医好他，然后他说不要再犯罪，恐怕你教育的更加厉害。什么意思呢？如果他继续犯罪，这个病可以回来，他的家庭可以破坏，他与人的关系可以破坏，整个生命都可以破坏。所以犯罪，小朋友，在这里的小朋友，如果你有些时候是令别人不开心的话，令别人不开心的话，你也会不开心的。
但有些人就是用一些方法令人不开心，结果是愚蠢的，你明白吗？这个是愚蠢的，因为你令人不开心的话，你的生命就不开心了。好了，加拉太书六章八节，顺着情欲撒种的必从情欲受败坏。如果苹果，一个苹果你放在某处不理它一个月，有什么后果啊？坏了坏了，烂了。你喜欢烂的苹果吗？你喜欢烂的苹果吗？不喜欢。你喜欢烂的人吗？不喜欢。有些人就是他们允许罪影响他们，他们就受败坏。有没有见过有些人情绪不好，人际关系不好，工作不好，家庭不好，什么都不好，身体不好，睡眠不好？你喜欢这样吗？不喜欢。所以我们知道犯罪必有破坏性，我们必须处理，靠神处理。好了，然后第四，罗马书八章六节，体贴肉体的就是死。哇，为什么呢？你跟从罪，你就是走死亡的道路，你的生命就整个生命被魔鬼偷窃、杀害、毁坏，整个生命就破坏了。然后约翰福音十章十节，盗贼来无非要偷窃、杀害、毁坏。魔鬼偷窃你的东西的时候，会不会对你有怜悯啊？会不会说啊，这个人太惨了，我要停止了，会不会啊？不会的。所以有人犯罪发怒对人不好，魔鬼就偷窃他的人际关系，他与人的关系不好，工作不好，家庭不好，最后这个人可能变为乞丐，什么都没有，整个生命就破坏，最后最严重了，他自杀，然后没有信耶稣去地狱，是不是最可怜了？这个就是魔鬼偷窃他整个生命，杀害他整个生命。如果我们没有处理生命，也会这样的。如果我们随意生活、随意犯罪，也会带来这个后果。神不想我们这样的，神很想我们生命是蒙福的，是开心的、轻松的，是有力量的，这样好吗？好了，启示录二章五节，并要悔改，行起初所行的事。你若不悔改，我就临到你那里，把你的灯台从原处挪去。这个教会，以弗所教会，因为他们失去起初的爱心，耶稣就说：如果你们不悔改，我就临到你那里，把你的灯台从原处挪去，就是你这个教会不再存在。神可以完全的将这个教会完全的消灭，再不再存在。但我们不悔改的话，所以我们需要在神面前说：神啊，我要犯罪。所以一方面我讲恩典，我也讲律法，我也讲悔改，但最重要是恩典。当我们充满恩典的时候，我自己会提醒我自己犯罪有后果，但我不需要整天提醒，因为我活在恩典中。好了，魔鬼会偷窃什么呢？下面写了，喜乐、力量、人际关系、神的喜悦、侍奉，所有一切他都偷去。我曾经认识牧师犯了罪了，要坐牢。你有没有听过类似的事情啊？不同的人，基督徒牧师也可以犯大罪，所以我们需要悔改。神啊，帮助我们。我说这些话不是说但是别人有，我们自己有没有？你允许一些罪影响你，有没有呢？有没有一些不开心啊、烦恼啊、憎恨啊、不饶恕啊，在里面影响你的？如果有的话，我们都需要在神面前悔改了。